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分享一个网站。通过这个网站呢，我们可以搜索到，搜索并预定意大利甚至是其他国家的机场、火车站、港口和城市的长期停车位。就比如说我开汽车去飞机场，然后呢，我上飞机了，我的车呢就必须停在飞机场附近的长期停车位上面。那需要花多少钱呢？我们在这里呢就带大家去了解一下。比如说我们在地点栏输入都灵我们可以看到都灵有飞机场、汽车站，还有城市。我们选择飞机场，然后呢，我们选择停1个月，7月16到8月16。好，我们停1个月，我们看看要花多少钱。好，这出来了。我们在都灵飞机场停1个月的花费。我们先看这个离都灵飞机场最近的一个停车位，只有200米。那么停1个月的非露天就是室内停车是170，室外露天停车呢是110。那么我们还可以有非常多的选择。那除了都灵呢，我们还可以搜索米兰或者是罗马。如果我们直接搜索米兰呢，我们会发现这个米兰呢只有火车站和城市，它没有这个飞机场。那是怎么回事呢？因为它是按照这个行政地域来划分，所以说我们不能直接搜索米兰，我们需要搜索米兰附近那个飞机场所在地的那个地名。米兰附近机场所在地的地名呢叫做这个莱茵斯的部分叫马拉喷萨，我们就必须搜索这个地方才能搜索到米兰附近机场。我们就搜索到了。我们还是要这个1个月。好，米兰附近机场，然后停1个月，我们看要多少钱。我们就搜到了。我们还是先看距离，这个2个停车场呢是距离米兰那个机场是最近的，只有100米和200米。然后我们通过这价位就能知道呢，203是在米兰机场露天停车场停1个月的价格。那么这535呢，显然就是在室内停车场。那这个价位呢就有一点吓人了。那么其他地方呢还是可以的。你想，距离停车场有1.7公里和1公里的地方，这个价位就明显的就下降了很多。那底下呢价位还是比较合理的一个价位，对吧？我们看了米兰的，我们再看看这个罗马的。同理，我们输入罗马是找不到罗马附近的那个菲乌米奇诺这个机场，我们必须搜索菲乌米奇诺这个地名才能搜索到菲乌米奇诺机场。那就看到了有机场。那么同理，我们还是这个停1个月，然后看看呢花费多少钱。已经显示出来了。我们先看距离，那距离这个最近呢只有100米，那价位呢停1个月是214那么现在还有优惠。露天的呢是128，然后还有更便宜的。那么显然这个罗马机场呢，这个停车价位呢就比米兰这个便宜很多，甚至还要比都灵呢还便宜。那么如果有需要的朋友呢，可以搜索这个名字。
然后我们就可以在网上搜索相关城市、火车站、机场和城市内部的长期停车位，然后在什么地方，用多少钱，我们都可以搜得到。好，关注我们的视频呢，有更多这种生活的小知识点呢，我会分享给大家。好，拜拜。